长汉家族信贷基金百年传承。我在海外有房产，能在温哥华贷款吗？能。金鼎海外贷用海外房产贷出加币现金。大家好，今天是温哥华时间1月8日，欢迎收看本期的港闻播报，我是 Cherry。我们新一期的时光故事节目已经播出了，这一期我们说的是曾经碾压中国所有名校的东方哈佛，校友都是泰斗级的大神，还诞生了中国第一支足球队。想知道这所大学是哪一所吗？那么本期的视频链接就在下方，欢迎大家前往观看。好了，让我们来看看今天的第一条新闻。加拿大公共卫生署近日透露，该机构在新冠疫情的封锁期间获取了3300万部移动设备的位置数据，以监控人们的行动。一名发言人告诉国家邮报，由于疫情的紧迫性，在整个 COVID-19 应对过程中，卫生署 PHAC 收集和使用了移动数据，比如基站塔的位置数据。PHAC 使用位置数据来评估公共封锁措施的有效性，开了了解加拿大境内人口移动和 COVID-19 传播之间的可能性。去年3月，该机构授予 TELUS Data for Good 项目一份合同，提供加拿大移动趋势的去识别和汇总数据。该发言人表示，合同已于10月到期 ，PHAC 不再获得位置数据。发言人补充说，该机构计划在未来5年左右跟踪人口移动，包括解决其他公共卫生问题，如其他传染病、慢性病预防和心理健康。与此同时，隐私倡导人士提出了对该计划的长期影响的担忧。《大流行监测》一书的作者、女王大学监测研究中心前主任 David Leon 在一份电子邮件中说，我认为加拿大公共将在大流行结束之前和之后发现许多其他此类未经授权的监测行动。PHAC 发言人表示，移动数据分析有助于推进公共卫生目标，其结果通过特别咨询委员会与各省和地区定期分享，用于公共卫生信息规划和政策制定。该数据还用于 COVID 趋势平台，提供移动趋势的汇总数据。康科迪亚大学专注于监控隐私和社会正义的副教授 Martin 在一封电子邮件中指出，出于公共卫生目的的部署监控工具也提到了一个公平性问题。有些人群可能受到密集的跟踪，这可能会产生有害而不是有益的影响。这样说，在 COVID-19 大流行期间，监测技术的使用增加，以安全的名义创造了一种新常态。这场大流行为在许多层面上大规模监测创造了机会，不仅是在公共卫生方面，而且还为监测那些在家工作、购物和学习的人提供了机会。在近期发布的一份通知中，公共卫生署寻求拥有应对大流行的基站和运营商位置数据的承包商，合同期从2019年1月到2023年5月31日结束，提供加拿大各地基站的位置数据，并可能延期3次，每次延1年。该机构表示，承包商必须向 PHAC 提供匿名数据，并确保其用户能够轻易选择退出移动数据共享项目。该发言人表示 ，PHAC 的隐私管理部门进行了评估，并确定由于没有通过该合同获得个人信息，因此在隐私法下不存在任何担忧。隐私专员办公室表示，正在跟进 PHAC 以获得有关拟议举措的更多信息，目前无法提供更多评论。中国民航局近日公布，因连续有温哥华飞抵上海的航班出现多名旅客确诊，暂时针对加航实施熔断措施。有乘坐其中一班带毒航班的旅客爆料，机上就听到许多人咳嗽，怀疑有人携带了假核酸报告上机。本地 PCR 检测机构透露，有客人在递检之后，登机之前的48小时大开送行派对，不排除在期间感染。根据中国民航局公告，加拿大航空于去年12月25日从温哥华飞抵上海的 AC025 航班共验出8名旅客确诊。同日29日，加航温哥华至上海 AC025 航班上再验出17人确诊。为遏制输入病例，民航局对加航实施熔断措施，于1月10日起暂停 AC025 航班2班，1月17日起暂停该航班周3入境4班。一名徐姓的男子近日在小红书上贴文，自己
就是乘坐12月25日抵沪的 AC025 航班乘客之一。徐先生表示，登机前按照防疫指示拿到了 CBM Medical 出示的阴性检测结果。如果打了2针国药疫苗，某类测试结果可能会显现阳性，这个不要慌，属于正常的情况，配合阴性 PCR 就可以检测。14日隔离期，我的 PCR 也一直是阴性。接种国药、科兴等灭活疫苗可能产生 IgM、IgG或全抗体阳性，飞中国前需要配合其他证明文件。徐先生注意到上机时就不少乘客在咳嗽了，当时也挺怕的，不知道有没有患者作假了 PCR 核酸报告上机。听说温哥华有中介在做广告干这件事，请大家一旦发现立即抄送领馆邮箱。上机后如果发现有咳嗽或吃退烧药的，立即向空姐举报。幸运的是，徐先生的座位离确诊旅客较远，不属于密切接触者，无需接受额外7天的隔离。他感叹道，有几个漏网的患者直接导致数排乘客全部成为密接，影响了他们的隔离生活，也导致一位大哥密接后若阳，被闭环转移到了医院。拿假报告乘机自然是违法行为，但货真价实的阴性报告是否就代表万无一失了呢？据一位乘坐12月30日至上海航班的中国移民表示，他搭乘30日晚上10点59分的航班往上海，途中也做足了防护措施。中国当地时间1月1日抵达后的核酸检测结果确呈阳性，令他大惑不解。我真的不明白，算上时差，2次检测时隔约30个小时，为什么就中招了呢？就此，加拿大华人医疗在线向媒体表示，不存在一个确切数值做认证标准，但 BC 省各机构的检测工具敏感度不一样，另外还存在病毒的潜伏期，登机后才发病。该负责人又透露，目前温哥华的 Omicron 变种病毒疫情很严重，但有客人却在检测后的48小时空档大开送别派对，请客吃饭，不排除在期间染疫。所以中国大使馆现在要求回国旅客核酸检测后实施自我闭环管理，登机前填报7日自我健康状况监测表。另外，据中领馆最新发布的资料指，鉴于加拿大 Omicron 疫情，为了加强防控及确保赴华旅客的健康安全，中方收紧了赴华直飞人员的检测要求。由1月14日起，旅客必须在登机前7天增加1次核酸检测，例如14日搭乘航班，必须在7日增加1次核酸检测，并在检测后自我闭环管理，并填报7天自我健康状况监测表。在登机前2天内再进行核酸和血清抗体双检测，并按驻加使领馆区的上传2次核酸检测阴性证明、血清抗体检测阴性证明和自我健康状况监测表等资料，从而向中领馆申请绿色健康码。Omicron 变种快速传播，加拿大人焦虑万分，不少民众抢购快速检测套件，甚至加拿大联邦宣布分发1.4亿个检测套件。不过，最近有研究质疑 COVID-19 的快速检测的可靠性，而美国 FDA 也警告，快速抗原检测在检测 Omicron 变种时较不敏锐，可能出现错误的结果。目前，加拿大各省的医疗系统不堪重负，由于检测能力不足，不少省份的新增病例数据都不能反映实际疫情的严重程度。民众除了在各检测点大排长龙外，还疯狂地抢购新冠快速测试设备。为缓解民众的焦虑和对快速检测设备的需求，加拿大联邦政府在1月5日宣布，将向各省和地区提供1.4亿个快速检测套件。特鲁多总理表示，这么多的检测套件足以让这个国家的每个人每周进行1次快速检测，并持续1个月。他表示，快速检测套件将按人均分配到每个省和地区，由各省的省长决定如何分发这些快速检测套件。然而，最近的一份研究报告以及 FDA 关于快速抗原检测针对 Omicron 可能不可靠的警告，也会让加拿大的疫情变得非常复杂。FDA 与美国国立卫生研究院合作，研究了快速检测对来自患者的确诊 Omicron 样本的反应。早期数据表明，抗原测试确实检测到 Omicron 变体，但可能会降低敏感性。FDA 说，这意味着快速检测有时会给出假阴性。意大利紧急情况专员顾问、前欧洲药品管理局 EMA 主管 Ricci 最近也警告称， Omicron 变体不仅比其他变体潜伏期短，而且还能设法让快速抗原测试式子变得无用，几乎有1/2的假阴性结果出现。本周3发表在 MedRxiv 的一项新研究也质疑快速检测的敏感程度。研究调查了30名纽约和旧金
山等5个不同工作场所的工作人员，由于所在工作场所的规定，他们每天接受抗原测试或 PCR 测试，结果发现 PCR 测试呈阳性后的第0天和第1天，所有抗原检测均产生假阴性结果。尽管当时其中28人通过 PCR 检测查出的病毒水平足以感染其他人，有4人在快速抗原检测查出阳性之前就已把病毒传给了他人。不过，直到 PCR 检测呈阳性后近2天，快速检测结果都显现了阳性。该研究以初步版本发表，尚未经过外部研究人员的审查。据加拿大首席公共卫生官谭咏诗医生说，由于 Omicron 变种在全国范围内迅速蔓延，日均病例数比上周增加了 65%， 住院人数增加了 91%， 但重症人数并没有以同样的爆炸性速度上升。虽然初步证据表明，与 Delta 变种相比 ，Omicron 变种的住院风险较低，但由于 Omicron 变种的突然加速和巨大的病例量，住院率正在上升。谭咏诗在周5的联邦疫情简报中表示，目前在加拿大过去1周，平均每天有近3650名 COVID-19 患者在医院接受治疗，其中近600人在重症监护室，这意味着每周分别增加 91% 和 25%。在同一时期，平均每天有39例死亡报告。谭咏诗周5说，虽然检测能力紧张导致低估了病例数，但公共卫生机构正在使用其他指标，如实验室测试阳性率来监测全国的整体疾病活动。谭咏诗表示，目前 COVID-19 的检测阳性率约为 29%， 存在重大社区传播。面对这种创纪录的病例上升，基础设施和社区部长勒布朗表示，联邦政府预计在未来几周内，来自各省的和地区的请求会越来越多，他们将尽一切努力做出回应，但最终医疗保健是省级管辖范围。作为一个政府，我们必须有效地利用我们能够承担的联邦资源，以填补各省和地区的差距。勒布朗并指出，新的变种对加拿大人的日常生活有重大影响。勒布朗表示，联邦政府将在下周初与加拿大所有的省长谈话，讨论下一步行动，并协调预期的大量支持请求。勒布朗说，我们可以动用联邦医疗资源，不是无限的，这一点任何人都不应该感到惊讶。好了，以上是本期港湾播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会。